在古老的燕赵大地上，有一座因商帮而闻名的古镇博岩镇。明清时期，这里走出了许多富商巨贾，徐家就是其中之一。穿越历史的时光，如今的徐家大院像一位历尽沧桑的老人，向后人讲述着这里曾发生的故事。这一天，作家徐君回到了阔别已久的故乡，再次走进祖辈生活过的地方，让他感慨万千。别人来参观时，他们看到的都是文化，埋怨的是欢声笑语。我能看到老爷爷当时一步一个脚印做生意，所以说我很感慨。12岁那年，年少的徐君因为说谎话被父亲发现了，一向疼爱他的父亲大发雷霆，让他跪在祖宗牌位前反思。3-4个小时后，当年少的徐君要站起来时，腿一软，额头磕在了香炉上。当时是血流满面，长大之后呢，就留下了这个疤。你看，月牙疤。我爸说这个疤叫记性疤，说你那个长大之后呢，你每当做什么事儿的时候，你都多照照镜子，看看你那疤，以后遇到什么事儿呀，都要学会诚诚实实的去做人，坦坦荡荡的。博岩人诚实坦荡的为人之道，对徐君影响极大。长大后成为作家的他，琢磨着要把祖辈经商的故事写出来，让更多的人知道。为了解当时的真实情况，徐君多次往返东北，但要找到熟悉当年情况的人却十分困难。有一次，徐君接到一个电话，说在东北的一座大山深处找到了一位曾在徐家药铺当过伙计的老人。联系人对他说，大雪封山，路途艰难，打个电话聊一聊就行了。但徐君却坚持要见到那位老人，获取第一手的真实资料。因为这个书要经得起后人推敲，必须要是一个一个脚印去走出来，去写出来。如果我没有他的真实性的东西在里边，那么我写出来这个东西也是枯萎了，没有生命力了。经过30多个小时的行程，徐君终于见到了那位曾在徐家做过伙计的老人，顺利完成了采访，及时留下了宝贵的资料。就在徐君采访后的第二年，老人离开了人世。就这样一次次的求证，一遍遍的推翻重来，7年的时间，徐君最终完成了这部大商号。这次回到博岩，他就是要用这部作品来告慰故乡的先人，回报家乡的山水田园。儿时留下的月牙疤是徐君一生最难忘的记忆，也是祖辈留给他的一笔宝贵财富，时刻提醒他做人做事要不欺不骗。